今天我们来讨论一个真正的国家大事，中国该不该扩充核武库？这个话题在任何时候都会激起人们的热烈讨论。最近，由于《环球时报》总编胡锡进在微博上强烈呼吁把核弹头增加到1000枚的水平，这个话题又掀起了热潮。有趣的是，此后不久有一位火箭军参谋部退休研究员杨成军大校出来反驳，说这种炒作对国家安全有百害而无一利，核武器问题完全不需要无关人员的长臂干预。那么该如何理解这种问题呢？我首先想说的是，我完全不是核战略专家，不过不让人说话总不是个好的回应。如果觉得普通人无知不足与谋，那何不提高一下他们的知识水平呢？作为对核问题稍有了解的外行，我想我也许可以向大家讲解一些基础知识，这对大家可能有好处，对我也是一个学习的机会，欢迎内行专家多多赐教。在国际政治方面，最重要的基础知识是，当今世界有氢弹的国家总共有5个，按照他们获得氢弹的顺序分别是美国、俄罗斯、英国、中国和法国，他们刚好是联合国安理会的5个常任理事国，这在多大程度是巧合就见仁见智了。然后在5常当中，美国和俄罗斯的核武库比英法中3家大得多，美俄的核弹头数量曾经上万，冷战后经过裁军，现在大概都在6000左右，还是比其他国家高一个量级。所以我们可以把美俄称为核大国，把英法中称为中等核国家，把没有氢弹只有原子弹的以色列、印度、巴基斯坦、朝鲜等等称为核小国。不同层级核国家的核战略考虑的不是同一层面的问题，核大国考虑的是要不要主动对对方发起全面核打击，以及在对方发起的全面核打击下能不能生存下来，能不能反击摧毁对方。中等核国家不会考虑对核大国主动发起核打击，考虑的是能不能用自己的核威慑让核大国不敢打自己，至于核小国，他们考虑的是啥，他也就无所谓了。近年来，一个有趣的变化是，美国在跟俄罗斯谈判核裁军时，总希望拉上中国，变成3方会谈，而中国对此的回应一向是，你们俩的核武库比我大得多，核裁军是你们俩的事儿，与我无关。作为民间的声音，我们还可以加一句，美国要跟中国谈核裁军也不是不可以，我裁1颗你裁10颗怎么样，最终目标是大家都裁到同样的规模，各保留几百颗，好不好啊？关于核武器的数量，一个常见的观点是只要有一些就够了，因为即使你能杀死我100次，我只能杀死你1次，但我杀死你1次就够了。我必须指出这种想法是错的，如果核武器太少的话，你就不见得能杀死别人1次。为什么呢？现在大家很容易想到反导系统，这确实是个原因，不过并不是首要的原因，因为不让人打到在原理上就比打人困难得多。记者每次问普京如何看待美国的反导系统，普京的回答都不是我们的反导系统多么厉害，而是我们的导弹可以突破任何反导系统。外行听着感觉气壮山河，实际原因是他没有足够的资源和技术建设盾，就只好努力强调锚，锚是比较便宜的。现在真正在花大力气建设反导系统的就是美国和中国2家。无论如何，反导系统从来没有经过实战，而且在原理上就十分困难，所以这并不是让核威慑失效的主要原因。让核威慑失效的主要原因在于第一次打击。下面我们来介绍一下第一次打击和第二次打击这2个重要的概念。假如你手里有大量的核武器，想对另一个核国家发起核打击，你首要的目标是什么？一般人想到的可能就是广岛、长崎、纽约、莫斯科这种城市，但实际上稍微仔细想想就会明白，首要的目标应该是对方的核武器。如果你先打对方的城市，那么对方的核反击可以摧毁你，而如果你先把对方的核武器都消灭了，对方就没法反击你了，这才是有意义的胜利。所以核战略的一个常识就是，
核大国发起的第一次打击，是对对方核武器的先发制人打击。下面问题转到被打击的一方，如果你的核武器在第一次打击中就被摧毁殆尽，那你就没得玩了。如果你的核武器足够多，生存能力足够强，那么你才可以在第一次打击后仍然留下足够多的核武器来反击，这就叫做第二次打击。第二次打击的对象，无论是对方的城市还是别的高价值目标，总之都必须是让对方无法承受的损失才行。所以一个国家必须有足够的第二次打击的能力，也就是承受对方核弹洗第一轮之后反击的能力，才算是有了可靠的核威慑。这是非常严酷的计算，容不得半点小清新。1988年，尼克松写了一本书《1999不战而胜》，当时我在上中学，从这本书中学到了很多东西。他花大量篇幅讨论了美国面临的一个危机，就是苏联正在取得足以消灭美国第二次打击能力的核优势，这增加了苏联对美国发起第一次打击的动机。所以他呼吁美国大力扩充自己的核武库，确保第二次打击的能力。这给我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如果美国都在害怕被对方一举消灭反击能力，那我们凭什么认为自己不需要害怕呢？与此相关的一个问题是，许多人推荐一招叫做核捆绑，就是说如果中国遭到美国的核打击，而中国剩下的核武器不足以打倒美国，那么中国就把核武器打到俄罗斯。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因为据说核大国都有自动反击的系统，一旦遭到核打击，不管是哪里来的，都会自动发射核武器摧毁自己的主要对手。这样中国只要打到俄罗斯，俄罗斯就会摧毁美国，美国顾忌这个报复，就不会对中国下手了。很多人觉得核捆绑这一招很机智，堪称四两拨千斤，但我必须指出，这纯粹是外行的纸上谈兵，内行从来没有觉得这招可行的。知乎有一位核战略专家 JKJK， 他的一些回答对此解读得很透彻。实际上弹道导弹来自哪里是很容易判断的，俄罗斯既然知道是你发的，他就不会为你火中取栗去报复美国，他要报复的话打的也是你呀。还有核大国即使有跟主要对手同归于尽的末日计划，那么这个计划的触发门槛也是很高的，只有在主要对手对自己发动大规模打击的时候才会触发，不会被你的少数几颗导弹一打就乱了方寸。你也许会说，那我可以增加核武器的数量啊。很好，不过既然你要增加核武器的数量，那么为什么不把这些核武器直接用来威慑美国，而要拉上不相干的俄罗斯呢？所以无论从什么角度看来，核捆绑都只是地摊文学式的幻想，这是一种典型的弱者思维，希望通过某种脑筋急转弯式的谋略克服硬实力的不足。要在世界上立足，需要的是培养强大的硬实力，以及像强者一样思考。现在我们可以讨论标题中的问题啦，中国该不该扩充核武库？自从冷战以来，核威慑一向是美俄两强对峙的局面，但沧海桑田的变化在于，以前中等核国家的经济实力也是第二等，而现在中国的经济实力上升到了世界第二，美国把中国认定为了头号战略对手。跟美国相比，中国的经济实力跟它相近，核力量比它低一个量级，跟俄罗斯相比反差就更惊人了，中国的经济实力比它高一个量级，核力量却比它低一个量级。俄罗斯的 GDP 跟广东差不多，却扛起了比中国大得多的核力量。在这个意义上，中国是钱多大棒少，俄罗斯是钱少大棒多，双方合力对抗钱多大棒也多的美国。问题在于，这样的格局是否稳定，是否可靠？俄罗斯能帮我们扛多久？我们是不是要一直依靠俄罗斯帮我们扛着？如果没有俄罗斯，我们能否独自对美国建立可信的核威慑？我们的 GDP 大约有美国的70%，那么我们该不该用美国70%的核武器来保卫自己？尤其是在美国已经把中国认定为头号对手的情况下，我们该不该独立对美国建立核军事？
我想，这些问题都是值得深思的。总而言之，我们现在面临的问题是，环境变了，策略是不是也要变？从常理而言，跟着变是正常的。当然，有可能经过计算，发现结论是不变最好。不过，那样的结论将是相当出人意料的。我也会很感兴趣得到这个结论的推理过程是什么。这就引到了开头说的杨成军大校反驳胡锡进的文章。看开头，他说的似乎只是国家大事自有肉食者谋之，外行不要掺和。但真正有趣的是，他在后面突然讲了一堆干货，请大家看这些原文。对有人说的我国核武器质量不如美国和俄罗斯，这完全是无稽之谈。我国核武器的发射成功概率和综合性能毫不逊色，有着鲜明的独到优势。核武器质量注重对现役核武器的技术和材料更新，与核大国相比，我们的核武器质量并不落后。核武器数量在按照预定的规划计划，根据国际核形势变化，科学确定发展数量，注重弥补服役期满的退役武器生存能力。基本阵地、坑道、竖井的抗压强度可靠可信。当前重点发展的是能够实施机动作战型号，反应时间已经从我刚刚入伍时的需要几天、数小时缩短到数分钟。能够在敌核武器落地前实施预警核反击，命中精度已经从当初的数公里误差减小到百米以内，以最大限度地减少附带毁伤。毁伤威力可以反击目标性质及幅员，选择不同威力和当量的战斗部。突防能力运用多弹头技术及抗干扰、释放干扰、改变壳体形状及变轨滑翔技术等，不断提升突防能力。协同保障，军种内的各种技术协同。作战时的各项保障没有任何障碍，生产能力和潜力，我国核武器并没有达到最大的生产量，具有强大的生产潜力。大家看出来了吗？这里的一些表述是第一次见到，具有极高的价值。例如，能够在敌核武器落地前实施预警和反击。由于这些内容太劲爆，我在这里就不详细解读了。有心人自然一看就明白。这样看来，杨胡二人真的是在互相争辩吗？这是耐人寻味的。《三国演义》中有一个关公单刀赴会的故事，关羽跟鲁肃谈判，周仓跳出来向鲁肃大声吆喝，然后，放肆！此乃国家之事，汝怎敢多言？还不速去！你觉得关羽和周仓是在争吵呢，还是在共同向鲁肃施加压力呢？最后，欢迎大家关注我们的账号"科技猿人"。今天我们讨论的是核能在军事上的应用，其实核能的和平应用也十分有趣，有机会可以研究一下，大家。